洗衣机越洗越脏，难道是真的吗？请教了电器维修老师傅，原来洗衣机不清洗，细菌会爆满。今天分享不用拆不用卸的清洗方法，太实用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现在人们生活在快节奏的社会，洗衣机的出现让我们清洁变得更简单了，省下不少时间和麻烦。积攒下来的衣服直接扔进去就可以自动清洗，非常方便。洗衣机是家庭必备的一部分，洗衣机使用时间久了以后，必然会容纳很多的污渍。但是否想过洗衣机把脏衣服洗净后洗下的污垢、细菌去哪了？脱水时排出了吗？但是污垢真能排干净吗？问大家一句，你有多久没清理过你的洗衣机了？或者说，你曾经打开洗衣机的滚筒并清理过它吗？我相信，绝大多数人都没有检查过洗衣机的滚筒有多脏。可能你家的洗衣机滚筒脏到你看了都吃不下饭的地步。可能我们认为每次清洁衣服的时候已经将内壁清洁了，其实并不是。如果我们的洗衣机不经常清洗，可能里面的一些细菌在洗衣服的时候，我们穿上这些衣服，对于我们的皮肤也会造成伤害。今天就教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清洁洗衣机的小方法，赶紧跟着一起来看看吧。准备一个小盆子，倒入适量的白醋。然后拿一块毛巾浸泡在白醋中，待毛巾充分吸收白醋后，将其放入洗衣机的滚筒内。接下来，开启洗衣机的脱水模式。在脱水过程中，白醋会均匀地粘附在洗衣机内壁，利用其强大的杀菌消毒功能，有效去除异味和细菌。这一步骤完成后，你会发现洗衣机已经变得清新了许多。白醋它具有杀菌消毒的一个功能，所以这样还可以有效地去除异味。洗衣机清洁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变得很干净了。接着第二次清洁，小苏打倒入洗衣机内。如果洗衣机具有加热温洗功能，可以将其设置为加热温洗，水位调制。这样小苏打就能充分溶解在水中，与白醋相遇后产生更强的去污效果。小苏打具有非常强的去污能力，能够轻松去除洗衣机内胆外壳上的顽固污垢。洗衣机清洗衣服的时候是用水的，水就能洗掉或者脱水的时候冲掉脏东西了。然而衣物上有的污垢被冲掉了，但是像残留的绒毛、皮屑等被拦截了下来，被迫留在了洗衣机内部的一个密闭空间内，很难再排出了。大家可以试着想一想，洗衣机只用而不清洗，殊不知这样的过程里，久而久之，这些脏东西就会密闭潮湿的环境内滋生一些细菌，还有不少污垢，这些细菌比马桶还要多，想想都感觉恶心。虽然说衣服清洗干净，但内壁的污垢都沾到了贴身穿的衣服上去，而衣物接触到皮肤后，很大程度的发生皮肤炎症之类的疾病，所以清洗洗衣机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洗衣机的内部我们清理干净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滚筒洗衣机外部的塑胶圈中有可能发霉了，那么我们该如何清洁它？对这一点我们也不用担心，也是有清洁物品能够快速帮助我们清洁洗衣机的塑胶圈，还能防止发霉变形。只需要用抹布再用盐来清理干净。食盐有摩擦力，可以清洗得非常干净，洗衣机为何会越用越脏？在这种情况下才明白不能忽视洗衣机的清洁工作。那么洗衣机为什么会越来越脏呢？洗衣机本身就是个封闭的环境，被使用洗衣机的洗涤剂冲泡的水流在里面进行循环，在空气潮湿的环境里，细菌就会滋生。
不仅如此，还会有许多脏物常年积聚在夹层中，逐渐变成大肚子，可以理解成过滤网。因为过滤网不透光，所以细菌就会在这里滋生。而且这里水流比较缓慢，所以不会被冲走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污垢越来越多。这就是导致洗衣机越来越脏的原因，定期清洗的重要性。那么，定期清洗洗衣机又有着怎样的重要性呢？我们都知道，每样家电都有自己的保质期，以及最佳使用年限，超过这个年限之后，其性能下降，并且可能发生故障。定期进行清洁，对其进行维护，将细菌去除，减少异味，这样可以将家电的性能保持在最佳，并延长家电的使用年限。用不洁净的洗衣机洗衣服，洗衣机内桶附着的细菌、霉菌、异物等会沾染到所洗的衣物上，造成洗衣的二次污染，从而引发多种身体疾病。事实上，一般洗衣机在使用5个月以后，就应该每1至2个月清洁一次。洗衣机清洁最直接的方式是拆洗，简单粗暴，效果直观。但上门清洁的费用一般在200以上，耗时可达2至3个小时。对我们普通人来说，并不是特别适用。所以今天就给大家分享这样清洗洗衣机的方法，简单又实用的弊。同时还有一点就是，我们在使用洗衣机时，其实是为了提高生活质量，为我们带来便利。所以我们在使用洗衣机时，也希望能获得更好的使用体验。只有在使用过程中才会更加方便和顺利，我们才能够获得更好的体验。如果我们不定期进行清洁，那么就会出现异味，更严重，甚至还会影响到我们所用的衣物，这样我们的体验就会降低。洗衣机是现代家庭的必备良品，它改变了我们的生活方式，也改变了我们的生活品质。在繁忙的工作和生活中，我们再也不用为洗衣而烦恼，可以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投入到更有意义的事情上。关于清理洗衣机的方法，估计大家都已经了解了。虽然清洗洗衣机内部有方便快捷的方法，但是如果想清理洗衣机底部地面区域又咋办呢？洗衣机特别沉重，移动一次洗衣机真的是费了9牛2虎之力。如果你想时常清理洗衣机的底部，小编建议大家可以买一个洗衣机移动置物架，将洗衣机移动置物架放在洗衣机的底部，底部留出来的空隙足够让我们使用拖布来进行清洗，还不容易让洗衣机反潮，清洗起来比较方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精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